数九寒天冷风收，年年春达六九头。正月十五是龙灯会，有一对狮子滚绣球。三月三王母娘娘蟠桃会，大闹天宫这个齐天大圣又把那个仙桃偷。五月端午是端阳日，白蛇水仙不到头。七月七传说的名叫天河配牛郎织女泪双流。八月十五云秋月，月里的嫦娥犯忧愁。要说出咱们正说出，您听我唱上一小段绕口令十八首。狐也愁，狼也愁，象也愁，鹿也愁，哇，骡子也愁，马也愁，羊也愁，牛也愁，狗也愁，哇，猪也愁，哇，鸭子也愁，鹅也愁，蛤蟆愁，螃蟹愁，蛤蜊也愁，乌龟愁，哇，一丘虾愁，各有分忧。狐愁不敢把高山下，狼愁的野心不敢耍滑稽，哇，象愁脸憨皮又厚，哇，鹿愁脑袋犄角八叉长了一对大犄角，马愁挂鞍行千里，骡子愁啊一世休，羊愁从小他把胡子长的，牛愁愁的犯牛种，狗愁改不了那劲吃屎，猪愁离不开臭水沟，鸭子愁挂不了大的嘴，鹅愁脑瓜门上长了一个奔楼头，蛤蟆愁长了一身脓包疥的，螃蟹愁的本身正很老，蛤蜊也愁闭关自守，那乌龟愁的胆小进缩头，鱼愁离水不能够走，那虾愁的空腔乱夹没准头。谢谢大家。